在这场演讲里面呢，我介绍了仿生的一些基本观念。所谓的仿生，就是仿照自然界的一些现象或者是一些规则，来协助解决人类遭遇到的一些问题。例如说，蝙蝠它会发出回音，然后利用这些回音的距离来知道食物的位置。那我们人类呢，也用这样的一个行为来设计出雷达。那又比如说，壁虎它会爬在墙壁上，主要就是因为它有很多绒毛啊，有很多生物的现象。那化学家或者是一些工业制造家，他也利用这个东西来做一些仿生的胶带。那除了用在一些制造业以外，那因为我是学电脑的，所以我们很多电脑学家也是把仿生的技术用在解决计算的问题上面。所以怎么样让计算的时间复杂度可以降低一点，那就有很多方法提出来。所以我在这个演讲当中就介绍了很多现在提出来的不同的仿生的演算法。那最后呢，我也介绍最近很红的神经网络，尤其是在深度学习方面。好，那因为最近也有很多工具出来，那用的应用也非常的广泛，那效果也非常的好。那也希望未来大家也都可以多用一些仿生的工具来协助解决日常身边的很多问题。谢谢。